耳朵配上大大眼睛，还有小小脸庞，三只超萌耳廓狐宝宝，今年一月中才刚来到这个世上。回忆耳廓狐妈妈待产过程，台南这家野生动物园不敢大意。准备寻找一个生产的小窝的时候，我们就赶快把它周围的环境，就是利用一些贴纸或者是一些告示牌，把它遮掩起来，让妈妈比较不会受到游客视线的干扰。用心打造安心待产以及育儿环境，要让耳廓狐宝宝在妈妈陪伴下健康成长。他们需要学习一些动物本身应该有的技能，例如说猎食，例如说自己分辨食物这样子，所以我们大部分都采用妈妈自己带。那我们园区就是制造一个妈妈不会因受到紧张惊吓而去弃养小孩的环境。去年生三只，今年再三只，目前园区已经有八只耳廓狐，是全台唯二可以看到它们可爱身影的地方。园方也呼吁游客安静观察，才能看到世界上最小犬科动物们最自然互动。因为是台北台南综合报道。